有医疗团体今仔早起公布一份针对18岁以上民众的调查，发现讲有超过一半的人伫囡仔时代有受过情绪虐待，有5%的受访者捌遭性虐待，无分查甫查某。因呼吁这个社会应该重视儿童创伤。觉得为什么就是我又要想起这些事情？ 几名受过心理创伤的个案讲出家己的心路历程。台湾儿少权益暨身心健康促进协会以今年台北教育大学心理咨商系对清挂的18岁以上的民众的研究，发现伫台湾超过一半的人，伫囡仔时至少拄过一种情绪的苦毒。 最容易被发生的童年逆境是3样，一个是应该是情感虐待，就是有点像我们情绪勒索那样。那另外一个叫做情感忽略，然后另外一个叫做好像是家庭里面有就是精神疾患。对，那因为这个都是发生在家庭里面，所以其实真的旁边人就很不容易发现这样子。 儿少关心会表示，囡仔细汉拄到的当年逆境愈多，就愈通一切伊成年了后，会出现忧郁、焦心等等的倾向。另外研究嘛显示，有5%左右的人遭遇性虐待，男女性拢有，嘛显示性虐待毋那敢若是女性会拄到。其实最让人心碎的就是家人的性侵。 那这件事情又不能说，那这真的就是造成他未来不只是性格上，或者是身心疲惫啊，或者是忧郁啊，或甚至于更严重的一些疾病的很重要的一些核心。 儿少权心会表示，有的人甚至是人际关系出问题，才发现受因果创伤的影响，嘛呼吁大众正视儿童创伤，看到创伤嘛是解决的开始。记者赵立台台北采访报道。